人工地震。人工地震就是用人为的方法产生的地震，例如工业采矿、建筑等行业的施工爆破，以及地下核试验等，均能引起地表震动，形成地震。此外，人类修建水库也常常引发地震，称水库地震。水库地震一般是因库区蓄水改变了地下岩层受力情况而发生的，常出现在库区或水库下层地带。通常开始时地震小而且少，随后逐渐的增大增多，出现大震，随后逐渐减弱，恢复平静。例如1962年3月19号，我国广东新丰江水库就发生过6.4级的地震，这是最大的水库地震之一。有时人们还要有意制造出地震，例如关于地球内部结构是无法直接观察到的。科学家们发现，地震波的纵波、横波在通过不同的物质时，波速会出现明显变化，于是就用人工打深井进行地下爆破的方法制造人工地震，然后用仪器测出地震波的变化，从而推测地球内部的情况，并据此把地球划分出地壳、地幔和地核。